最近这几年啊 ，OKR 真的是非常的火。那前有谷歌步道，后有无数大佬站台啊，比如字节跳动、百度、知乎、华为等等。那现如今呢，如果你还不知道什么是 OKR， 你都不敢说你是混职场的。那既然这么多企业都去使用 OKR 的方式呢去管理公司，那么能否将 OKR 这种方法应用到个人的目标实现呢？答案是完全可以。那 OKR 呢，不仅适用于企业，同样适用于个人。那每个人呢，都可以制定一些目标，然后拆分成关键的结果，逐步推进，从而制定和落地 OKR， 驱动自我成长。那如何实现个人 OKR 的管理呢？其实啊，也非常简单。那只需借助一款应用软件即可搞定一切目标，它就是微刃。微刃这款软件呢，它并不是一个简单的任务项目管理工具，或者是 To Do List 之类的应用，而是一个侧重于对宏观目标的管理，可以帮助用户找到并管理好自己的愿景，通过制定 OKR 的方式，一步一步向自己的愿景靠近。那微刃呢，是一款专门为个人设计的 OKR 管理工具，可以设立一个自己要完成的目标，例如新年计划、考研目标、减脂行动、学习进度等等，然后呢，将这些目标进行简单的分解，一步一步完成计划，这样呢就能高效的、非常自律的、可以坚持的实现自己的目标。那微刃这款软件呢，主要是基于 OKR 的方法来设计的，那使用起来呢也比较简单啊，即使啊你不了解什么是 OKR， 也能很好的使用到这款软件。但是啊，了解总比不了解强，所以接下来我就先简单解释一下什么是 OKR。OKR 是 Objectives and Key Results 的缩写，那翻译过来呢就是目标与关键结果。它是一个很受欢迎的目标管理框架，最早呢诞生于企业管理场景，那使企业呢能够提高效率，但也同样适用于自我管理。那 OKR 呢从字面上来说分为两个部分，一个是目标，也就是 Objective， 代表我们想做什么；另一个呢则是 KR， 就是关键的成果 Key Result，代表我们如何知道自己是否达成了目标要求。一般情况下呢，实现一个 objective 呢会有多个 KR， 但是要记住 KR 呢它不是任务清单，而是达成目标最关键、最有价值的因素。例如，我设立目标为考研上岸，在接下来的时间周期内，我需要设立多个 KR， 但是这里的 KR 呢不是具体的任务清单，不是每天背诵多少单词、做多少套真题，而真正的 KR 呢则是关键因素。那从成功上岸的同学得到的经验来看呢，单词与真题绝对是重中之重，所以啊 KR 则为模拟10年真题达到的分数和英语大纲5500词汇等等，而每天具体要做的事情呢则是任务。那很多人坚持不下来呢，不是自己不刻苦，而是把 OKR 变成了一个巨大的任务清单，越执行呢越痛苦。那这么看下来呢，OKR 主要的关键知识呢，就包括了目标、关键结果、周期和任务。但是作为个人 OKR 来说，这就够了，那不用涉及其他太复杂的知识，怎么简单怎么来。总结一句话 ，O 要明确 ，KR 呢要落地，周期呢要合适，任务呢要执行。了解了 OKR 的基础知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更加愉快地使用微刃了。微刃这款软件呢，目前支持 iOS、iPadOS 以及 macOS， 暂时不支持 Windows、鸿蒙以及 Linux。未来呢，可能会支持网页版来实现更多平台的同步。所以啊，它目前是苹果的专属应用。那在版本方面呢，微刃主要有2个版本，一个是免费的基础版，另一个呢则是专业版。在功能上呢是有所不同的。基础版呢会有一定的功能限制。接下来我们来说说价格。如果你要购买微刃专业版，可以有不同的订阅方式。在软件当中，我们可以看到微刃支持按月或者是按年订阅，分别是12元每月和68元每年，还可以购买永久解锁版。那目前的优惠价格呢是88元，原价呢为176元，可以说目前永久解锁版呢较为划算。购买微刃专业版之后呢，可以通过 Apple ID 登录所有的 iPhone、iPad 以及 Mac， 都可以永久解锁，并且支持未来所有的大版本更新，可以说啊非常划算。一次购买，苹果全家桶呢都可以使用。那为了更好的展示微刃的强大的功能呢，此次视频呢主要采用 iPad Pro 进行演示。iPhone 和 Mac 在操作界面上类似，那以实际为主。目前呢我使用的版本呢是 3.2.3， 未来呢会有更新，可能在操作上会有一些变化，注意辨析。
当我们下载了微刃之后呢，可以看到界面非常简单，总体分为左中右3个看板。主要界面包括摘要、目标库和专注周期。iPad 和 Mac 会同时显示在一个界面当中，而手机端则能更好的区分这3个部分。那如果说要把大象放冰箱，总共分3步，那么管理个人 OKR 也是需要按照步骤进行设置。而在微刃中，一个完整的 OKR 流程呢，一共分为4步，分别是创建目标、设置专注周期、定期记录和期末复盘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就来教您在微刃中创建个人 OKR。要管理自己的 OKR， 首先你得需要一个目标，就是你想达到的目的，比如减肥、学习、规划等等。那这也是 OKR 中的 O。在微刃中点击全部目标，然后点击中间右上角的加号，此时就可以创建目标。创建目标呢有3个方面：基本信息、关键结果和行动可行性。首先，我们先填写下目标的基本信息，例如学到一项新的技能并掌握，然后编辑颜色和计划时间。这里如果你不开启计划时间，则目标会成为未计划目标，后续呢也无法执行。接下来就是需要填写关键结果，也就是 KR。那关键结果呢，就是达成目标的条件，也就是需要通过完成哪些事情来达成这个目标。那需要完成的这些事情呢，是关键结果，可以设置多个关键结果。比如我这里设置成 KR1 为在线学习48节网课，KR2 呢为完成3个相关小项目，KR3 呢则为通过12项考试拿到证书。当然，每个人的 KR 是不同的，所以这里仅供参考。当我设置时呢，每个 KR 呢都有相关的属性，也就是衡量这些 KR 完成的数值结果。在微刃中提供了4种计算目标值的方式，那可以根据实际的情况呢进行选择。比如每次考试分数可以采用平均值，看看自己所在的水平；而减肥过程中呢，可以采用最小值，看看每次减了多少等等。当然，你可以在最底下备忘一栏中可以记录更多的信息。最后还有一个就是使用权重的设置，就是给关键结果设置不同的权重等级，用于区分不同关键结果的重要程度。关键结果的权重越高呢，完成该关键结果所得到的分数呢也是更高的。那第3个呢，就是需要设置动机与可行性。这个呢就不是必须的设置，只是时刻提醒自己还有 OKR 要完成。创建时呢，分为动机和可行性。动机就是你为什么要完成这个目标，写一段励志的话。这句话呢，会在摘要页面和桌面小组件上随机展示，让你随时昂起斗志。那可行性呢，就是为了验证目标的可行性。最后点击右上方的完成，即可成功完成目标。此时呢，就可以在摘要页面中看到我们创建的目标以及关键结果。如果你的目标时间和数量超过了半年或者10个以上，那么就需要购买专业版了。但是在实际过程中，我们设立了多个个人的 OKR， 比如设置了考研英语的 OKR， 设置了考研数学的 OKR， 同时呢，也设立了专业课的 OKR。除此之外呢，还有生活类的。那么我能不能把这些 OKR 归属到一类呢？此时我们就需要引入目标节点这一概念。在微刃中，你可以把目标节点理解为目标文件夹，把同一类的目标放在目标节点当中，就形成了一个目标的集合。这样理解起来呢是比较简单的。那创建目标节点呢有2种方式，一种是直接点击加号创建，另一种呢是在对应的目标节点页面中进行创建。那创建好之后呢，在编辑目标页面中可以选择目标节点，这样这个目标呢就归类到考研这个目标节点中了。最后要说一下，目标节点中呢还可以创建目标节点，可以不断的嵌套，和文件夹一样。这样呢就形成了副目标节点和子目标节点，可以设置不同的层级，这样在 OKR 的管理逻辑上呢更加明确。这里友情提示一下，免费版的目标节点呢为2个，而专业版呢则不受限制。在我们创建目标时，都设置了计划时间，代表了在这段时间内我要达成的目的。但是在实际过程中会有突发的情况，比如在短时间内需要完成一项考试，这样呢，我们的精力呢只能放在考试这件事上，而其他的目标呢都需要暂缓。此时呢，我们就需要设置一个专注周期，用于管理当前目标中最重要的、最紧急的几个 OKR 周期。当然，你可以把它简单理解成一个看板，那上面贴的都是你当下优先级最高的目标。
创建专注周期呢也比较简单，可以在专注周期页面和摘要页面进行创建。点击创建后，可以新建目标，或者是从目标库中添加。而专注周期的开始和结束时间呢是无法选择的，它需要和目标中的时间进行绑定，所以无法自定义设置。那一个时间周期呢可以有多个目标，当添加或者新建多个目标时呢，此时就可以设置权重。那这里的权重和目标关键结果 KR 里的权重等级呢是一样的，可以为专注周期中的目标设置权重等级，权重越高呢，完成该目标带来的分数也就越高，这样呢就会激励你去优先完成权重更高的目标。设置好目标之后呢，接下来就是执行。再次强调一下，千万不要把关键结果 KR 设置成具体的清单，要不然在你执行过程中是非常痛苦的。那执行呢，就是为了关键结果添加记录，你可以理解为完成了一件事情，来这里进行打卡，这样呢，离关键结果呢也就更近了。当然，这也是推动进度条的唯一方式。记录就是为实现关键结果付出努力后得到的成果。那不同的取值方式呢，反映到进度中的方式呢也是不一样的。那添加记录只需点击加号即可，我们可以根据完成的具体值和时间进行填写，然后点击完成。如果是之前做的事情忘记记录，可以修改时间来进行记录。如果你比较熟悉 OKR， 那么你会根据自己的 KR 来一步一步完成目标。但是很多小伙伴在实际过程中还是比较喜欢规划清单，然后按照清单去一条一条的执行，有这种强迫的感觉其实没什么。在微刃中同样支持每个 KR 设置不同的任务，而任务呢就是具体要做的事情。比如我每天骑车1小时做有氧训练，那操作方法呢就是点击其中的一个 KR， 然后在任务页面中点击创建任务，然后输入名称、日期、关键结果以及关键记录值即可。当我们完成具体的任务时，点击前方即可变灰色，所设置的数值呢就会自动添加到 KR 当中，非常方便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结合市面上其他的任务管理工具，更加详细的记录每天的任务。大家有没有想过这样的问题即使我设置了 OKR 也在执行，但是有没有一种办法来帮助我判断我的 OKR 是否合理，是否有问题，或者是在执行过程中发现状态不对？所以这里就需要定期的复盘，来对已执行的事情进行重新审视，思考事件中的行为，通过这种跳出来看的方式呢，去发现问题，找到经验，从而自我提升。那毕竟优秀的狙击手呢，都是需要多次瞄准才能击中目标，而不是扣动扳机就能击中。在微刃中，复盘是 OKR 中重要的一环。在目标页面中，点击上方的复盘，就可以看到中期复盘、末期复盘，还有复盘记录。在没有完成目标 KR 时，都属于中期复盘。点击后就进入了复盘页面。总体呢分为4个部分：数据统计部分、自我诊断、自我总结和自我评价。这里会反映出目前的完成情况，有哪些是我坚持不了的，有哪些是我做的有问题的，还有就是针对目前现状的自我评价，通过填写和评价，最终完成复盘。此时呢，会得到一个小卡片，显示了评分和进度。你可以点击下方的分享功能，将其分享到社交软件当中。当然，还有更好看的海报。所以总体上通过复盘来清楚地发现自己还存在哪些问题，有可能还需要调整计划等等。通过执行一个完整的个人 OKR， 你会发现微刃呢是一款非常方便的软件，几乎涉及了所有 OKR 相关的细节，帮你搭建自我目标管理的整体的流程。但是一些不起眼但非常重要的功能呢，也是需要讲解一下，否则如果发生意外，自己辛辛苦苦建立的 OKR 和记录呢，可能造成丢失。所以一定要定期备份或者导出微刃中的数据，以防万一。在微刃中摘要页面里面，点击左下角的设置按钮，然后选择更多设置，然后点击备份，然后选择 iCloud 云盘或者是其他网盘即可。备份文件呢是以 JSON 文件，如果是导入呢，则采取相同的步骤。如果你是购买了专业版呢，那么你就可以使用 iCloud 进行同步，然后所有的数据都会保存在 iCloud 上面，这样呢更加便捷和省心。目前呢，微刃默认情况下是不打开 iCloud 的，需要手动打开。方法呢就是摘要页面里点击左下角的设置按钮，然后选择 iCloud 同步，其他的就不用管了。如果同步不成功，可以切换一下网络或者重新打开软件即可，这样所有设备中的微刃数据呢都是相同的了。
目前来说，市面上大部分有关 OKR 的软件呢，都是基于企业的，很少一部分呢去做个人 OKR 的目标管理。所以啊，微刃属于纯的个人管理软件，算是为数不多的做的比较优秀的产品了。那很多小伙伴呢还没有适应给自己定制 OKR， 那么就可以通过微刃这款软件，试着先给自己树立一个小目标，然后呢去执行它，让你专注在重要的事情上，能够集中精力取得成果。那过一段时间呢，你就会发现不一样的自己。OK， 这就是今天的内容，欢迎大家关注微刃和我的频道，记得点赞，非常感谢。